对兵马俑一号坑的军队认识，就认为它是一个以第六个过洞为中心的南北对称的这么一个排列。那么我们这次有的一些突破性的认识，它的很多细部呢，它还有规律性可言。我们第三次发掘的400平方米来说啊，那么八过的我们发现呢，它的前区的战士呢是拿这个长兵器的，它的后半部分的战士呢是拿这个弓弩的。九过洞呢也是。十过洞是全部是拿长兵器的，那么十一过洞呢，绝大多数俑呢都是拿弓弩的。那么有几个俑是拿长兵器呢？但他们都是军官。比如说他的前区排列，全部是战袍俑，那么我们叫前锋部队。那么前锋部队的两侧是一种俑，我们叫介泽俑。介泽俑的中部军呢，出的俑呢，都是这个头上是圆髻的俑，圆髻俑的后边发现的全部是扁髻俑。不同的发式拿的武器不一样，在军空中站的位置不一样，可能在作战过程中承担的任务也不一样。我们可能对这个军阵的了解，更加直观了，更加具体了。我们想尽快的把这些资料公布出去，还有更多的人给供他们研究。